数库游戏团。大家好，欢迎数库游戏团，今天我们要参加。大家好，欢迎数库游戏团，今天我要参加 NVIDIA GeForce 电竞盛会。Let's go， 跟大家介绍一下，他说第一个坐要再拿什么的手拿牌 ，Touch Take， 第三个拿 Take， 好吧吧吧就可以抽这个吧吧吧吧。他刚刚超失礼，他刚刚看到你，然后就，哎、欸，那是那个我要哭了，哭了，超常看，哭了。而且你刚刚说，哎、欸，我忘记了，讲超大声，听得很到，很都听得到，对不对？好吗？你要拍的。我还记得了，跟你的偶像合照，但是经过人家的时候大喊，我忘记他是谁了。然后还被人家听到，我会永远记得偶像的。他叫什么名字？他叫魏晨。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吃货图，听不到了，可以吃啦。你刚刚听到老黄，然后问说他是谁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只是觉得兴奋。他是台湾人，你知道吗？哎呦，阿宝，我们有106，你不能马妹。什么鬼呢？对，阿宝，你知道老黄是谁吗？他不知道，他不知道。是侏罗纪你公园里面那个博士吗？你知道台上那个老黄是谁吗？我不知道。稍微亮一下，对，然后发现下面有人理他吧。然后那接下来之后，他有提到说，其实这边。他醉了，你喝了多少？三瓶就醉了，赞赞赞！第四瓶之后就不太能走路了。大家知道，想要灌醉五块，四瓶就好。来解释一下，四 K， 就是这样。那四 K， 第一 L， 讲完了，完了 ，S S， 这样大家都记住了吗？完全没有差别，好吗？阿宝，你还醒着吗？比你旁边的好。你现在看到这边，觉得怎么样？觉得为了25000去买个倒影要干嘛？我现在已经有1070派了，那我要为了多个影子多花10000去买吗？是多几十块，不是多少。1 2 3选后面的好吧，后面要看太长太长，那个黑色灰的那个，讲清楚一点好不好？改成欧洲人啦，欧洲人，欧洲人。这边举的快，应该是比较少举的那些人。哎，我有以为是可以修，可以，怎么这是一个跑男？他可以吵架，吵架是不是？开过了吗？有有有。那 logo 而已，很多次。你抽到你的时候，你上场，他马上检查，所以你们先把。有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要不要加码？要。加码多少？加码。全村的希望。一二三，没来。再来一二三，没来。八天的哦，好难受，腰椎比较痛。我就想很紧绷的。GTX 1061的得奖者是谁呢？哦哟哟哟，赶快到前面来！先看一下，500收，现场开箱，开箱了，开箱了。这有 RGB 吗？喂，哦，太棒了。好，那下一个
我们的合作伙伴叫做我们金光闪闪，欢迎我们。好爽的，你只有指尖陀螺，说好的欧洲人之力呢？在指尖陀螺就没了。本来我们的数库欧洲人阿宝夹带着强大的运气，结果今天只拿到一个指尖陀螺。我的运气都用在指尖陀螺上。那你有什么感觉？你从桃园这样杀上来，然后还蛮有趣的啊。你要不要告诉大家现在几点？现在哦，3:10。没关系，我有住青年旅馆，我等一下就会去那边睡一觉。本来说如果有抽中1060就很值得嘛，就划算了。现在只有指尖陀螺，你觉得划算吗？而且它的指尖陀螺还没有 RGB， 就只是会转而已，对不对？对，一点都不疗愈。好啦，就期待下一次好不好？好。哎、欸，那我们今天的这个 NVIDIA 的叫做什么？什么活动啊 ？GeForce，NVIDIA GeForce 电竞盛会。盛会，完全不记得了。我刚刚喝了有点多，虽然我们都没抽到啦，不过有两个小奖。今天的活动蛮开心的。然后看到蛮多实况组，坐在一个我很喜欢的女实况组旁边一整个晚上。好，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，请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我们还有 Facebook 和 IG， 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你什么都没抽到，非洲人。